三星电子市值刚冲破1万亿美元，转头就宣布家电业务全线撤出中国市场。一个全球科技巨头怎么在中国连家电生意都做不下去了？要理解今天的撤退，就得先看看曾经的辉煌。从2000年到2015年的10多年，是三星在中国家电市场的黄金年代。电视业务上，三星凭借液晶面板的技术垄断，连续多年稳居中国电视市场份额前列。到了2015年前后，三星在中国一年能卖出30亿美元，生活电器能卖出10亿美元，能直接对标当年一家头部国产家电企业的全年收入。但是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，现在三星家电在中国市场已经没什么存在感了。他说要撤出，很多人第一反应是不是吧？三星还有家电？线下数据显示，彩电份额只剩1.33%，冰箱、洗衣机更是连0.5%都不到。曾经的行业王者怎么沦落到这步田地？时间回到2016年 Note 7电池风波，大家还有印象吗？由于手机电池设计缺陷，有异常发热、燃烧风险被召回。对此，三星向美国消费者发布视频道歉，以及提供多种更换方案和赔偿措施。反观在中国，仅发表了一份简短声明，称大多数手机无需更换。三星的歧视性政策引起了中国消费者的不满，这种赤裸裸的区别对待，彻底伤透了中国消费者的心。信任一旦崩塌，再想重建难如登天。而且，三星本身就是典型的韩国财阀企业，决策链条完全攥在韩国总部手里，响应中国市场极慢，产品怎么设计，功能怎么取舍，很多时候都要跟着全球总部的节奏走。但中国消费者的需求变得太快了，今天流行超薄屏线，后天又开始流行全屋互联，本土品牌可以快速改款、快速上新，甚至根据中国家庭的厨房尺寸、装修风格和使用习惯来调整产品。可三星还在用全球模板做本地适配，这种傲慢的流水线思维已经抓不住中国消费者越来越挑剔的胃口了。再加上国产品牌早已强势崛起，全面碾压。就拿电视来说，2025年国产品牌已经占到全国市场总份额的94.1%，外资品牌只剩零星生存空间。再看小米这种价格屠夫，一入场直接把家电行业整体价格打穿，压缩外资溢价空间。更离谱的是，就连泡泡玛特这种看起来跟家电八竿子打不着的公司，也开始做拉布布定制冰箱，价格打不过，智能生态有人更完整，连好看好玩都有人抢着做。三星面对的是一群跑得飞快、贴着中国用户需求变化的本土家电军团，打不过也是意料之中。从三星集团的视角看，退出其实是一场精明的战略断臂。去年全年，三星的电视和家电业务亏损2000亿韩元，再加上中国市场份额已经低到可以忽略，继续投入人力、渠道、成本硬扛，完全是低效内耗。与其在中国家电存量红海里和国产厂商为0点几的份额贴身肉搏，不如果断止损，挥刀收缩。毕竟卖一台电视的利润可能不如卖一颗存储芯片的零头。今年第一季度，三星电子销售额达133万亿韩元，芯片业务在这个季度里贡献了90%以上利润，所以把所有资金、技术资源集中压住存储芯片、半导体这些未来核心赛道，保住自己全球科技霸主的地位，才是三星眼下更现实的选择。最后，三星的退场也撕开了一个现实：如今的中国家电市场早已不再给外资光环自动加分，消费者不再盲目迷信洋品牌，只认适配度和性价比。当外资躺着赚钱的时代彻底落幕，跟不上本土需求，放不下傲慢姿态的品牌终究会被市场淘汰。你觉得下一个被迫撤出中国市场的外资品牌会是谁？